OK， 首先我介绍一下今天的到场嘉宾。首先，直播间我现实中的朋友，看了我的朋友圈的，以及我邀请的很多各个行业的精英、优秀的人才，在自己的领域，我因为你知道网上有一个调侃我的话，叫“地师的朋友都很牛”。说真的，在我的心里，他们都比我牛，他们都比我牛。所以，我现实中的朋友，如果你在现场的话，用你擅长的方式，让我感受一波，好吧？你们的存在，记着啊，一定要凸显你精英的身份啊！来来来来，我现实的朋友，哎，受到邀请的也好，看我朋友圈的也好，我不在这儿一一的去感谢了，为什么？因为都在心里，好吗？因为很多人说，哎呀，你有什么样的背景，你有什么样的东西，我没有。我永远都说的一点是，我之所以能这么的狂，这么的傲，是因为第一，我足够自信；第二，我做的事情对得起我自己。接下来要欢迎是什么呢？是多年观看我直播，有的可能长达四五年，甚至五六年都有可能，但我觉得少的也可能观看了一个月、两个月，或者一两年。我想再借这次机会欢迎所有在直播的，但素未谋面，我们从没有见过面，但是有品位的兄弟姐妹们。欢迎大家，好吧，请让我看到你们的存在，用任何的方式让我感受到你们的存在。因为我跟大部分的，其实我的粉丝也好，你称之为兄弟姐妹，或者所谓我其实我不太用家人这句话，你知道吧？然后我觉得多年来走到现在，我感谢有你们，好吧。然后接下来我们欢迎下一批，哎，吃瓜群众。这些展现了我们这个优良美德啊，都是看热闹完全不嫌事儿大的，我们称之为广大热心网友们。来，让我看到广大热心网友，你们在哪儿？你看他们每个人的每个展现自己出场的方式都不一样，我看看热心网友在哪儿。哎 OK 啊，下一个啊，最后我们一样要欢迎，虽然他们是一个小众的群体，虽然他们非常的神秘，虽然我们大部分的时候都知道他存在，但是他不知道在哪儿，他们隐藏在暗处，在阴暗当中。每一次在刷到和看到我视频的时候，我相信他们一定都恨得牙痒痒，但是对我又无可奈何。用我们的方式欢迎各位黑粉们。OK， 啊，这个现场的观众我们已经介绍了，那紧接着我们现场要介绍一下在现实当中现在在我家的今天到场的嘉宾。首先我们现场的第一位是你们看不到他也不能出镜啊，来自这个平台的工作人员啊，美其名曰过来是干嘛的呢？帮助我维护这个直播的次序，并且保证我能够顺利直播。但是当他说出这句话的时候，我就已经知道你呀是派来盯着我的，是吧？怕我搞事儿，是吧？你公介绍的没毛病吗？你的事情 OK 他点头了，他点头了，全程拿着个 iPad 就不拍他了啊。好吧，第二位我要欢迎，哇，真的是经历了整个一路泰囧才到了这个现场的，来来来来来，有请我的朋友，好吧，这又是一个地师的朋友，来自己介绍一下自己吧。 Hello 大家好。如此的一个美女，你猜猜她是干嘛的？那个，我来刷嘉年华的，我先刷一个。不，Hello， 介绍一下自己，你是干嘛的？我是 BNO 这边那个某东。你代表的是国代。对，是。这就是我那个朋友，好吧？因为那天是通过电话的，我没有现场。Hello， 今天是特意从哪飞过来的？杭州。从杭州飞过来的。对对对。然后，而且还经历了一个什么？就是昨天我们在说的时候，我说你千万别再出问题了，我说一定要按时按点到。他说放心没问题，明天天气我都查好了没问题。结果到了那个点的时候，我接了一通他的电话，当时我心里咯噔一下，他在电话里就跟我嚷嚷，你跟他们说一下我到底有多么重要的事，你跟他解释一下。我说你别慌，怎么了，对，你猜准了，我又去不了了。说是在最后一秒钟，咱不要提公司啊，咱不 diss 人家。对，在就是他们自己那个航空公司系统的问题，导致他那个验证码没法变绿。
就是他网络出了问题了，但他离登机还有一分钟，就等于最后一分钟。对。结果捡人捡掉了，就不能登机了。对对对。然后那码好了，嗯。然后他错过了那班飞机。当时我听完心里，我说：“你相信我，你别慌。今天咱们这个事儿很简单，你能开个视频，把相关的文件以及我需要你去说明白证明的事儿，说明就行了。”你懂吗？其他的这些咱们用视频都直接就搞定了这件事儿，你不用来，但是他非要来。